警方进行攻坚，逮捕张姓祖先等人到案。这个诈骗集团专门锁定投资未上市股票失利的民众，由集团成员扮演中介业务及买家等角色，扬称愿意高价收购，以游说被害人购买，升级为凭证转售牟利，甚至假扮法师做法来取信被害人。等到被害人投入大量金钱后，便以各种理由让交易破局，被害人血本无归。初步清查，有20人受骗，损失金额逾6000万元。甲称以生机为凭证，赔偿股票投资损失，再由集团成员扮演园区专员、中介、买家等角色，扬称有买家愿意高价收购之诈骗话术，怂恿被害人投资再转售获利，再陆续加购股权、生机罐、科仪、盖板等产品，甚至假扮法师，佯装做法取信被害人，自投入大笔金额后，再谎称各种交易破局理由，让被害人血本无归。刑事局干员进一步分析这个诈骗集团的手法，提醒民众注意。他们是先由这个扮演假生机园区的专员，打电话给被害人，告知被害人有这个补偿可以领取。那为了取信被害人，那就请被害人自行打电话到生机位公司去询问是否真的有这个资格可以领取生机位。那这个公司里面的员工就会告知，确实真的可以领取生机位。那再来，为了再更取信于被害人，就会有假生机中介跟假买家出现，谎称有买家要高价收购他们的生机位。那跟被害人接触，那再用各种理由，比如说，必须要凑成套，要购买土权、科仪、盖板等东西凑成套才能交易。那甚至为了取信被害人，会有共犯扮演法师，那以法师的身份来告诉被害人，那要做法事必须要备齐土权、科仪、盖板等东西。那被害人会再拿钱到这个生机会公司去购买，以高价购买这些生机产品。刑事局长期跟监搜证，在双北、宜兰县及台南市等地陆续逮捕拘提36人到案，并起出房屋债权、名车、名表、改造手枪、客户名册及生机位广告单等赃证物，全案已经依违反诈欺及组织犯罪防治条例等罪嫌，移送台北地检署侦办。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